有一些快乐元说，大家好，我周三。那么我们这期视频呢，就来测评这一款武器 USP 机械迷城。首先来说说这一款武器的获取方式。获取方式呢是在商城里面购买机械飞升宝箱开碎片混永久，价格还挺贵的。即使我开了月卡，也需要108钻石一个。且这个箱子也有微弹限制。不过嘛，鉴于这两个武器呢都是很著名的非常规武器，送过一堆免费版本，因此这两个武器在刚发售的时候呢，那个箱子就已经开始送了。直到现在，我另一个号呢已经合成了一把手斧，手枪呢还差3个碎片。V9号呢是斧子和手枪靠那些免费的箱子呢已经开出了不少了，都是差几个碎片合成，因此呢我就买了2个箱子补了一下。如果你不着急的话，机械迷城一套武器呢你都是可以白嫖的。当然对于 V3 以下的玩家而言没有选择，因为你无法直接购买。说完了这一款武器的获取方式，再来说说这一款武器的数件版。对比神法，穿透和子弹呢都比神法多。强翼的数据方面，近距离和中距离伤害呢是要高一点的，穿透系数是 0.85 有强化，但是凶啊，手枪在什么情况下才会需要就是穿墙呢？射速、切枪速度什么一样，但是这个点射稳定性呢 USP 特有的点射稳定性忽高忽低，系列这方面的数据非常奇怪，一会儿高一会儿低。对比雷暴的伤害呢是更高的，穿箱能力比雷暴强，但是射速啊、换弹啊、切枪什么的都是不行的，点射精准都是52。仁德 USP 呢我没干出来，但是之前视频呢和你们看过，那就是换比雷暴。属性方面加手枪子弹数，然后 USP 英雄级呢都有一个通用强化，打头躯干的伤害会有强化，这个加强呢是源于 USP 神罚的一次强化，而在此之后 USP 推出的所有英雄级武器呢都把这个强化缝了进去。对比一下同样白嫖的神罚的属性，神罚原定可以给手枪加子弹，后面呢被砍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暴击填充子弹这个属性。正因这一点，现版本有些生化玩家呢会在背包里面装一个神罚。从整体数据来看，机械迷城呢是一个强化神罚，弱于仁德和雷暴。数据归数据，这一款武器的实战又如何呢？我再说说这一款武器的实战表现。这把枪的枪口呢装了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看起来那是消音器，但实际上它的枪声呢是这样的。仔细听就可以发现它的枪声呢没有任何变化，不知道它这个枪口上装的是什么，是补偿器吗还是什么东西？外观方面依旧是机械迷城的这种应该是叫蒸汽朋克风格，且外观方面还好没有像之前的手斧一样，之前的手斧的那个外观有一个 bug， 这一枪的外观呢确实没问题，但它的音效呢却有问题，也是它的第一个缺点。这里呢我们来听一下它的切枪音效。听到这儿，有些观众应该发现问题了。没错，它的切枪音效呢特别长，它的切枪音效呢是一个钟表转动的声音，但无论如何，它的音效确实很长，音量也不算小。就我今天拿这枪打素材的时候呢，就被这点坑了。这枪的切枪音效呢是容易挡住脚步声的，尤其是打游戏外放那种。就我今天打素材呢，就是外放的那种声音嘛。结果说就这个切枪声，真的好几次我听不出来那个脚步在哪，特别烦人。切枪音效呢确实很带感，但是呢弄巧成拙了，影响到听脚步了。外观设计问题说完了，再来说一些性能。我们刚才提到英雄级 USP 呢全系都有一个打上身和头的伤害强化，而 USP 本身呢是没有破甲能力的，因此这个属性呢就和之前的蟒蛇一样，属于变相废掉你的防弹头和防弹衣。相比于普通的 USP， 英雄级 USP 呢在实战中是可以做到近距离一枪头的，当然得是极近距离，像是这个距离的你看98就不行了。不过说实话，即使如此，这个伤害也比正常的 USP 高很多，打到护甲位置的伤害呢也确实比其他武器要高，而它打护甲的伤害呢大部分情况下和打腿的伤害是一样的，因此因为它的伤害强化，这把枪的甲修呢应该是约 0.7， 和打腿的伤害衰减是一样的，不会像沙鹰一样出现打腿比打护甲伤害还高的情况，这也算是 USP 在实战中的一个小优势。如果打手，这把枪的平均伤害呢就是34，约为 AN94 的伤害水平，整体来看比普通的 USP 好了很多。而在近距离，机械迷城伤害呢也比神罚要高一点，表现力呢确实会比神罚更强，射速呢在手枪里面也算是快的，是一把很明显的抠割武器。实战方面有一说一，真比我想象的好用很多。在此之前我已经做好坐牢的准备了，但实际用起来虽说肯定比不过 COP 这种武器，但是呢确实可以用，不至于说成垃圾枪，在实战中呢就当成一个低配的 MK23 或者说低配的 COP 就行，甚至还觉得有点好用。以上呢就是这一款武器的优点，我们再说说这一款武器的缺点。首先它的伤害呢还是有点略低，虽说打上身的伤害呢要高一些，但大部分情况下全打护甲呢也需要5枪才能打死对面，全打手呢近距离是3枪，但稍微拉开一点距离，即使是全打手也需要4枪才能打死对面了。而且注意，以上说的呢并不是中远距离， USP 的击伤呢本身就偏低，距摔却也较大。站在靶场最远距离打第一格的敌人时，你看这个上身伤害呢已经变成了19了，第二格敌人17，打第三格敌人呢16，除非打头，不然这个伤害呢已经是一个很刮痧的水平了。也说实话
话，这才是一个副武器定位，但奈何现在脱离副武器定位的武器太多了。虽说速度较快，但同性质的武器像什么科尔特重打呀、小蓝枪啊、COP 啊，都是可以玩压它的。其次是弹道 ，USD 系列有一个通病，点快了枪口会向上飘，这个机械迷城呢也是如此，因此在实战中呢要注意一些，不要一味的求快。不过有一说一，因为这点机械迷城的混斗率呢很高，所以总结一下吧，个人觉得强度非常一般，甚至说是一般偏下的武器，不至于垫底，但是上限呢个人觉得不高。本身呢也有一些更强的同性质武器，不过作为免费武器来说，个人觉得那是合格的。但你要是花钱开箱子的话，个人觉得就完全不值了，尤其这东西箱子不便宜，还有为它限制。好的，那么本次视频这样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了。